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之前我出过一期视频，讲的是一个用 ThinkSync 来进行两台或者多台设备之间同步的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个基于 ThinkSync 的国产的一款叫 VerySync， 中文名字叫微粒同步。它其实是基于 ThinkSync 改的，但是它的使用逻辑我感觉会更清晰一点。我们先在这一台 Windows 机器上面装一个，然后这个程序也是跨平台的，大家可以看到它支持非常多的种类，像这种路由器 OpenWRT、Cohere， 还有这个西数的，不知道应该是他家的什么产品吧，或者是硬盘盒之类的。然后这铁威玛这种是 NAS 上面的，铁威玛、威联通、群晖都是支持的。然后这些 Linux 当然不必多说了，ARM 架构、x86 架构、32、64位都是支持的。当然 Windows 平台我们直接下载。好，下好了，我们先把它解压，然后里面有一个 exe 文件，直接双击就可以了。这个比原生的 ThinkSync 使用起来要更方便一点，原生的它可能要安装成服务，或者只有一个命令行工具。好，这里进来了，它其实就是个网页，虽然是个客户端程序啊，但实际上它是个网页程序。就比如说它这里有一个8886端口，我们开启远程访问以后保存，然后直接访问也是可以进入这个页面的。也就是说你甚至不用这台机器来访问也可以，你把它当成一个服务器，我用手机远程访问这台机器也是能访问的。好，这个远程访问一般关掉就好了，关掉它只会在本机可以访问。好了，然后我们看一下，简单看一下怎么进行同步吧。比如说首先我肯定得新建一个文件夹，然后这里选择一个你自己的目录，比如说我桌面上面点击新建标准文件夹，然后选择 Desktop， 这里新建文件夹，点击确定。好，这时候它会弹出一个框，有一个只读权限和读写权限，然后还有个二维码，二维码你可以用手机版的去扫描，电脑版的直接用链接方便一点。比如说要一个读写权限，然后链接地址复制一下。如果说你这个窗口关掉了，你还可以在这个地方点击共享，然后还会有这个界面出来。然后我们到另一台机器上面看一下，另一台机器我这里拿一台 Linux 的机器做示范。首先还是一样的，进入微粒同步的官网，先把这个包给下下来。然后大家注意 Linux 大多数比较常用的是 Linux x64， 也就是64位的。一般来说在大概是2012年以后的电脑都是支持64位的。一般来说下载 x64 的，当然如果你是 ARM 的你就下载 ARM64 或者其他的，实在不行你就全下下来试一遍也可以。如果选择不对的话它是运行不起来的。来，我们下载 x64 的，先保存一下。Linux 解压你可以直接打开，双击它打开，然后把它拖出来也可以，或者你用命令行解压，其实都是一样的。这个你想放在哪里都可以，进去，然后这里有一个 VerySync， 这个就是它的可执行文件，双击。这个是直接 Linux 版，因为它没有做图形界面，所以只能用网页来访问。当然这个界面其实跟 Windows 版是一样的。好，然后这里点新建同步，刚才我们从 Windows 机器上面复制了一个链接，点击这个，然后把链接粘贴进来，然后点击下一步。当然它这个选择性同步就是说有些文件我想要同步，有些文件我不想要同步的，可以勾选选择性同步，当然这个功能是付费的。然后这里是位置，你要把这个共享文件夹放在哪个位置，我们同样是放在桌面吧，然后连接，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变成一个对勾，然后这里有一个设备，可以看到现在是通过局域网来连接的。比如说我们这里可以新建一个文档，这边保存，然后到另一台机器上面，然后打开新建文件夹，现在还没有出来，但是这个安装包已经出来了，然后这个共享文件已经过来了，我们可以编辑一下，看这也是刚才我自己创建的文件。
好，简单的同步到这里就已经结束了。你可以创建很多个文件夹一块同步。然后另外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个是支持历史文件版本。历史文件其实也很好理解，就是这个文件我修改过以后，然后突然我想恢复到之前的一个版本。比如说这个文件我改错了，然后我突然想回到之前的一个版本，就可以从这里进行恢复。好，这个时候有同学就会问了，这个同步工具不需要服务器吗？这个在局域网内它是不需要服务器的，可以自动发现。但是如果在外网的话是需要的，需要一个中继服务器，也就是这里，大家看到这里有一个中继连接。好，中继服务器当然也可以自己搭建，搭建的话这里点击启动服务就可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它这里是有一个设置的第一个选项就是公共中继。公共中继就是说你把自己的机器也可以给别人用，别人同样用微粒同步的就可以连上你的中继服务器，然后发给其他的设备。如果不想折腾的话，就可以用官方的中继服务器。另外还有一个服务器叫发现服务器，发现服务器在这里会有它用到的哪些发现服务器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